这是什么呢？雪夜，你做什么？殿下莫怪，阿弟他喝多了。我没醉。燕世子，装了这么久，也该过瘾了吧？学夜，你发什么酒疯？公主殿下、临淄王殿下，你们忘了没关系。我来说，圣上早就下旨。 永义侯府不得私藏兵刃，来人，把他的剑给我缴了。是，<是 S 1> 站住！不至于吧，你到底想做什么？殿下，薛家领着新武卫，秉公办事罢了。薛夜，今日你想要什么，拿去便是。这柄剑不行。好啊。 那你就是抗旨，只有逆党才敢抗旨。燕临，你敢吗、啊？阿弟，别胡说，还不快出去！雪野，你不要太过分。薛公子，抗旨与否也不是你一家之言。况且今日，娘娘。 他，我几次散发人，可别不识好歹。这世上没人能在我面前伤他。阿爹，你们都是吧死的吗？给小爷我杀了他！叶麟<铃>，侯爷，侯爷，哦，叶先生也在。怎么了？世子那边与新武卫打起来了。什么？ 岳家巴不得在今日生世，倘若燕临行错半步，便坐实了叛乱的罪名。不行，绝不能让事情闹大。燕临，别打了！燕临，我没事，千万不要闹大冲突，尤其是今日。 雪夜，今日是燕临生辰，你非要闹到这个样子吗？殿下，燕临抗旨在先，打人在后，若不教训他，叫我们定国公府的面子往哪儿搁？什么抗旨？雪夜，你不要仗着皇兄的旨意乱扣罪名。那剑是本公主跟宁宁一起去取来送的，难道本公主也是抗旨吗？阿弟，够了！二位殿下都看清楚了。 众目睽,睽睽之下，燕临执剑行凶，燕家叛乱罪名未除，他就敢如此行事，这你们也要包庇他吗？真是一派胡言，分明是你先动的手。薛烨，你不就是想要这笔剑吗？没有必要拿圣旨来压我，就现在，你跟我打上一场。你要是赢了，我双手奉上，你敢吗？燕临，燕世子，我阿弟的功夫自是比不过你的。这剑本就是江二姑娘送你的礼物。 还请燕世子高抬贵手，给我听着，燕临，你得意什么？燕家满门的武夫粗人，凭你也配？薛爷，你究竟什么意思？想要夺剑的是你，不敢比剑的是你，如今不服输的还是你。我看你们薛家只会养出废物。之一，慎言。我说的又没错。公主此言差矣。薛家虽有薛烨这样的，但也并非个个如此。 倘若当年的定妃世子尚在，绝不至如此废物。你敢再说一次？再说多少次都可以。世人皆知，定国公府的世子乃是原配燕夫人所生的嫡子，我的表兄薛定妃。住口！舍弟莽撞，惹得燕世子不快，我在这里替他赔礼道歉。 听闻定飞兄长天资聪颖，慧敏过人。然而此事已经过去二十年，斯人已去，旧事难追。燕世子今日又何必再重新提起，如此咄咄逼人呢？倘若这样的一个人侥幸还活着的话，该是多么可怕的一件事，又该有多少人为之提心吊胆，夜中难寐呀、啊！燕临，我阿姐给你几分薄面，你别不识好歹，给我把他拿下！够了！ 好好的惯例，闹成什么样子？我平素就是这么教你们的吗？好了，都是些半大孩子，偶有些矛盾，也是正常的。清风，惯例时辰快到了，你带燕林去准备。是。还有一刻，就是吉时。 诸位稍作休整，侯爷，我们也去准备吧。